and I want to thank you for inviting me to Taiwan, and especially Magistrate Wang Haimei. It was great to win the World Championships in Nice last month, and especially great to win with a cat from Taiwan that I found on the ground from Japan. I learned that the cat is from Xuanze Temple at Tian in Chuanghua in Taiwan. I heard that Changhua is a sport loving city of Taiwan. 我们这个一灯在上个月哦，在这个三铁里面哦，到国里斯赛拿到冠军。那当时呢，这23岁的这个运动这个小将啊，他戴着这个帽子啊，大家说是什么品牌的人？除了压抑于他的这个表现之外，很压抑说这个赞助的品牌到底是谁的啊？这个看来看去，后来才发现说原来是我们彰化埔盐的顺泽宫哦。那当时就让整个彰化顺泽宫哦，埔盐这边最近起来哦，那也造成了我们这个乡长啊，以及我们地方人士非常多的这个困扰哦。那我们呢，从第一时间就开始在邀请这个义灯哦，那一开始他是婉拒，因为他希望说他明年在这个日本的这个冬奥运动会里面哦，要做全力的准备。那后来我们不死心哦，一而再再而三。然后，并且跟他讲台湾的好啊，彰化爱运动啊，最主要你那个庙你要回来还愿哦。然后后来他这次会在我们的这个田中马来参与，他来台湾有3天的时间。那田中马是一个重要的一个行程哦。那另外的话，他也会到顺泽宫去。那剩下的行程我们会把到时候再一并的公布给大家，让大家都一起来。这个欣赏我们这个爱灯的风采哈，那一灯的风采，欣赏我们一灯的风采哦。那我想这个我们下个月10月20号开始哦，一直到12月有7场的马拉松，欢迎大家一起来共襄盛举啊！这次他一定会参加我们的田中马，也会到我们的顺泽宫来拜拜，来还愿。剩下的行程我们会保密。我们用了很多的方法啊，我们的很多的乡亲也有一起在努力，真的，因为当时那几天大家都很高兴哦，能够透过一个世界冠军，把台湾顺泽宫彰化顺泽宫这个品牌打出去哦，那大家都非常高兴，也非常多的我们热心的乡亲哦，也一起都上他的这个网络上面一起去邀请，那后来是刚好有一点点小运气，刚好找到相关的关系去促成了这一次。这一次包括之前就跟庙方有在做接洽哦，也希望说透过，因为真的帽子不好拿，那我们也透过庙方也取得他们的同意哦。那我们最近的活动里面也会把帽子的部分加值上去，让来的这个民众乡亲们，除了能够这个来彰化玩，也能够拿到这个大家心目中经过神明加持的这个帽子。那当然，在一灯来的这个过程中，我们还会有另外一个，我想不见得每个人喜欢哈。我想这个送给有需要、有想要的民众是更重要。你每个人都拿，也不见得每个人都喜欢嘛。我们现在就是这个把东西用在重要的地方嘛哈。那帽子的部分，我们会规划。适度的能够协助到我们的这个地方的发展的哈，那带动地方的这个旅游动线的，那以及呢真正想。